其实很多人也在讨论说，到底有没有必要在这个时间点一定要去买到 BNT 的次世代疫苗呢？那事实上我们也来看看医生怎么看哦。医界的看法呢是比较分歧的，有一些人确实认为有这个必要，但是有一些人认为说好像也没有这么急吧。包括台北市的联医医生啊，就有表示说，我们目前呢有的已经有莫德纳的次世代疫苗了，但其实莫德纳跟 BNT 两种疫苗差异并不是太大，而且呢莫德纳次世代疫苗现在也很少人在打，因此呢就怕再买 BNT 可能又要等着报销，又是浪费钱。那另外呢也有医生认为说，郭台铭的发声是不是确实有一些政治的意涵包含在其中呢？包括我们来看到这名外科医师，他就讲说，郭台铭又重提先前的疫苗争议，还讲说蔡总统恩准这五个字来暗示政府卡 BNT， 他认为是一个彻底的抹黑攻击。再来要看看是我们的独家话题哦，在家里面供奉拜拜的神明超过20年，但是怎么会换到庙里面去供奉就不见了呢？宜兰一个黄小姐控诉，3年前因为搬家的关系，所以呢她把家里面的9天玄女的神明寄放在宜兰的宫庙，哎，想不到啊，上个月要去参拜的时候，发现说奇怪，怎么家神不见了？询问庙方才知道被转让到云林的庙宇去了。但黄小姐就很生气，有时候完全没有被通知，神明就被擅自转让。但是呢，宜兰的庙方回应说，其实当初呢有联系这个黄小姐，但是呢可能打电话给她都联系不到，所以现在呢要持续的居中协调，希望能够圆满落幕。准备迎接2023兔年，那各地的烟火备受关注，尤其是台北101的跨年烟火秀，那今年看起来更加厉害了。台湾指标性的跨年烟火，那么今天曝光了架设的过程，导览从高楼层安装这次的烟火，而今年的跨年烟火还有特殊的笑脸图案，大家也很好奇哦，这样的一个笑脸图案如何释放呢？透过我们的镜头也带您揭秘。那也来看到高雄市府的跨年呢，那么今年很特别，一连推出双主场、双舞台还有双日这样的活动。那么现在呢，跨年的花火模拟影片曝光，也预告呢会在平安夜先释发32发的烟火。饭店业者呢也搭上这波热潮推活动，其中五月天新 MV 拍摄点的高空泳池也会开放民众参观。另外呢还有火锅宵夜场，可以让大家在30楼一边客锅到凌晨1点，一边看跨年烟火。不过其实呢，说到现在中南部哦，有很多店家呢，他们的这个招牌啊，或者说看板真的是越来越大，而且呢越来越吸睛哦，就为了换客人可以多多的注意。很多店家呢想要拼吸睛度，不再满足于2D 平面的广告，而是呢把这种广告物3D 立体化，越来越做得很吸睛哦。像是台中逢甲的这个章鱼烧店，整只的大章鱼就趴在招牌上。那另外呢，旁边还有这种炸鸡店哦，还做了这种立体的炸鸡的感觉。还有桃园这家美甲店呢，他们直接增出了一只做好美甲的大手给大家来看。不过呢，这类巨型广告物安装都还是蛮麻烦的，要出动大吊车，造价也动辄数万。台北市内湖区有驾驶把停车场的行人专用楼梯误认为是车道的出入口，结果呢真的糗了，直接这样开下去就受困在楼梯上。那最后呢甚至出动了拖吊车他才脱困，驾驶表示是因为不熟悉路才会一时看错。那么实际模拟驾驶的视角哦，车开到这个地方确实没有看到阶梯，疑似呢就是因为视线落差惹的祸。彰化在地人熟知的蛋黄酥之乱，每一年在中秋节前夕必定会上演一波，而且呢还会持续快到2个月。不过同样绵延上百公尺的排队盛况则出现在今天冬至这一天。那在彰化这边的民众啊，抢买的原来不是汤圆而是马吉吗？那么也让大家发现哦，冬至不只吃汤圆，各地的美食呢是大不相同的，事实上也是节日才有的限定，包括农历的头牙、尾牙以及元宵节。原来在地彰化人呢，他们喜欢拿马吉来取代汤圆，要来祭祀祖先或是来拜土地公。那为什么呢？原因就是因为哦，这个马吉的赏味期限比较长，比较容易存放。冷空气再次南下，那么这一波呢也是来到了寒流等级哦。我们来看看今天很多地区清晨呢都出现了10度左右的低温。那么气象局呢今天也预估这波寒流会一路的冷到了这个礼拜天，也就是圣诞节当天。其中呢还有部分地区可能会下探到只有6度左右哦，大家要注意好保暖。不过呢也不用太过担心，因为这次跟上次不一样，不是湿湿冷冷的天气，这次干冷型的寒流只会带来局部的短暂下雨。
方面还要来看看美国，现在呢，美国地区真的是非常的冷哦。北美地区连日出现了暴风雪，再加上炸弹型气旋登场，整个北美洲呢似乎都将笼罩在低温之中。而且现在呢，美国已经发布示警，有80%的人口呢都在体验这种极冻的天气。而这几天呢，刚好是耶诞节的返乡潮，对于他们来讲呢，就是当地人的过年。但是因为天气来搅局，官方预期呢会有很多的航班遭到取消，所以很多人没有办法如期跟家人团聚。另外，日本跟韩国最近真的也是有够冷的，暴雪持续的肆虐日本的西北部，从上周末以来已经导致多人死亡，至少有10人受伤，数百辆的汽车受困在高速公路还有火车停驶的状况，有数万名的这个家户是无电可用。另外呢，在日本新舄县最新的画面更显示，有救护车被大雪困住，民众共同协助将车子从雪堆推出，停在机场的飞机也覆着厚厚的一层雪，部分地区的积雪甚至是超过了2公尺以上。